小叶，我女儿罹患的是急性白血病，女夫妻两人还有哥哥跟小姨并没有血缘关系，所以是在医院爆出孩子。你们也不能够一口咬定说这就是我们的院子责任。你在怕什么啊，玉人？真相总是被敌人藏得好好，她是我的女儿，竟然跟我当生女儿，同年同月同日生，报错女儿的人就是你，哦不，这叫幻影。每周六日晚间八点，东森戏剧台王牌辩护人。